卡布里岛，我们要离开佛罗伦斯了。我们行人走在佛罗伦斯路上是火车站，大家都准备着走。我的是后背包那种货，小小的一个晚上的过夜包，吼吼。等一下搭火车，然后火车结束之后还要转搭船。今天要搭船，因为卡布里岛是离岛，所以我们要搭船过去。我们是坐这种大船，先在船上。船头，坐船头。妹妹你坐船头呀，哥哥在岸上走。布里岛的。唱主题曲啊。什么？什么主题曲？长风岛主题曲。我来到一个岛，它叫布里岛。今天蓝洞没有开，所以我们要去搭缆车回饭店，然后呢，去看花。对啊。
檬冰沙跟橘子冰沙。这边的柠檬很有名，所以我们来买了柠檬冰沙。这边全场只有2家在卖这个冰沙。我有先分开洗，没有很好吃。好。嘿嘿，我们是买了三明治，2个帕里尼，一个是方形的，有点像披萨。这是卡布里岛的下午茶。对，这个是方形，这个是椭圆形，然后里面有包那个马达跟番茄。对，我的是帕里尼。好，开吃。好，试试看什么味道。包装很多。很酥。它是酥皮的。对，然后里面像披萨一样。哦。好，看我。我的这个是椭圆形的，这个叮叮，这样，里面，还有一些意式香料，来咬一口。我喜欢这个，你看，它里面有一些香料的东西，很酥哦。好吃好吃 ，OK。这个是我们在卡布里岛住的地中海型房间，整体蓝色系为主，超有地中海风的，白色，很舒适哦。来看厕所，看外面下大雨，我们衣服都湿了。哇，浴缸耶，超大浴缸，赞哦！这是卡布里岛4星的白猫饭店。要是那只白猫挂了以后，搞不好要叫黄猫或黑猫了。好，先这样，拜拜。姜，这是我们的点心。今天晚餐太难吃了，所以我们买了一些点心回来，就是肚子饿的时候可以吃。然后来跟大家介绍一下，今天饮料是这个，它是石榴的水，然后里面40%是果汁，然后里面有果肉，有芦荟的果肉，这样子。这边，然后这个是我们买的桑葚，在佛罗伦斯的超市买的桑葚，对，新鲜的。然后我们有买咸的饼干，它在上面写是番茄，但这个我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待会吃吃看，这应该是咸的。然后还有我们在威尼斯买的，是威尼斯还是米兰？米兰。对，我们在米兰买的 Benchi 的巧克力。今天吃的都来自不同的地方。对，就是各个综合的地方，各个地方综合的点心。对，好，那我们开始吃喽。我先来吃桑葚好了，先吃桑葚。我老公觉得很酸，说不定我觉得还好。我超耐酸的，非常嗜酸的人。OK， 边吃喽。它吃起来味道，它其实是会甜的，对哦。因为它吃起来味道有一点点，有点像葡萄。吃起来有一点点像葡萄。还有一个这个，很甜。非常。真
的很甜，但里面有果肉，我觉得口感还不错。试试看。这个茄味很浓的饼干，圈圈饼干，番茄口味。我喜欢。面粉香很不错。好，最后再吃一块 Venti， 它的招牌巧克力，有果仁的。对，还有果仁哦，而且果仁都超大颗，这超好吃的，真的。它其实是会甜的。对啊，吃起来没那么酸了。你看，它的果仁都超大颗，味道很好，口感也很好，非常好吃。这完全符合我们今天晚餐吃到难吃东西的心情。OK， 好，我们要吃东西了，晚安，拜拜。